如果你的变速箱、电路板还有你的漏油漏水遇到问题的话，要怎么处理呢？走，我们来去问专业的。比较新一点的变速箱很容易会出一些问题，如果太久没换油，电路板也比较容易坏。建议多久换一次变速箱？2万公里换一次会比较保险。如果说你没有常开的话，1、2年就要再换一次。现在新的变速箱的电路板都会比较贵一点，贵的可以到10几万，便宜的可以到4万或5万多。那如果变速箱维修的话，通常流程是什么？先让扫电脑出来，诊断出是什么问题，才会先漏油，让电风扇把它吹冷，不然它会热胀冷缩，电路板会坏掉。第二步，先拆油底壳，拆下来之后才会看到电路板跟电子板。哪一个修起来比较容易？都一样，因为就把螺丝都拆下来。如果你的车子有遇到什么漏油漏水的问题，都可以来找我。装用车业。